之前不是有做过那个，Python 里面有写一个程序，就是如果输入18岁以下的话，那就是未成年嘛。然后18到30还35就壮年，青年，然后壮年再老年，有没有？哎，所以呢，我们一样可以什么，写一个什么呢？哎，写一个 age。那这个 age 的名称的话，它在 URL 里面，我们要给一个，要传一个数字过来。传过来之后的话呢，哈，要能够辨识说它到底，所以其实这边的话，哈，就是再把你 Python 的逻辑放进来，OK，哎，那其实程式基本上，哈，大部分都可以直接相容，可以用，哦，小部分改就可以了。只是说呢，这边当然壮年，哈，就把它，比如我今天输入的是60岁的话，哎，60岁还是壮年，哦，那66岁应该是老年的吧？OK 哈，OK。那不过哈，也许你可以变化一下啦，就是说呢，是不是可以把这个地方哈，下方可以加一张图，比如说我今天呢输入那个未成年的话，你就是跳一张那个什么一个小 baby 的照片，对，那如果是青年的话呢，哎，那你就是给他一个青年，就可能就是一个比较年轻一点的，然后壮年、老年，甚至这边你也可以再变化一下，你还可以让他怎么样？输入是性别啦，不过这边少一个栏位条件，那将来当然你会发现，直接在这上面输入啊，其实是蛮不方便的，所以后面我会教各位做表单，所谓的表单应该知道吧？哈，反正他填的资料填到那个格子里面，然后按 Enter 或下拉清单让他选什么男生女生，那出来的话呢，他可以跟他互动，比如说他得到的结果就是不同的那个，除了是文字叙述之外，哈，还有不同的图。甚至是不同的 CSS，哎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哈，请各位也许试试看吧。这一题，这个是我们下个礼拜哈也会再跟各位说明一下。那另外的话还有一题是 BMI，哎，BMI 不过 BMI 这一题稍微比较麻烦一点，就是说它这边呢会有一个 W 是它的体重，它的身高是就是 H。那我如果要传一个以上的参数，该如何做？其实有几个方法哦，BMI 哦，我刚刚有讲过，你可以斜线后面哦，你可以第一个是 W，第二个的话呢是 H，你可以透过这种方式串在后面，但是你可能要 request 后面第一个参数、第二个参数，或者是还有刚刚的那种方法，就一个问号，然后传第一个、传第二个啊。刚刚那个方法比较接近像以前你们写 JSP 那种方法，反正哪一次 JSP 执行。丢几个参，中间加 and 就可以了哈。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做？我想哦，请各位试试看。然后一样呢，将来也会再把这边做一个表，这个做一个那个表单一个 form，然后一样可以填哦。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部分请各位先试做看看好了。